姥姥，这柚子干嘛用盐洗啊？你想的整什么？柚子浑身都是宝，就这皮苦了吧唧的，谁吃啊？臭小子，姥姥做好了，你喝的停不下来。<笑>柚子皮先用盐水泡一小时。 你想的不是咳嗽吗？姥姥给你做了蜂蜜柚子茶，哼，有奶茶好喝吗？<笑>哇，姥姥，这熬出来好好看啊！我要抢一口。急什么？宝宝们，记得点击左下角，每天给姥姥投6票。姥姥需要你们的支持哦，谢谢。 好喝吧。<笑>